这是5号坑出土的一个鸟饰哈，金的鸟饰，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展出以后可以看到它这个头部，然后还有展开的像翅膀一样的啊，然后它的腹部像鸟腹部一样，下面这个呢就非常像那个鸟的那个尾巴，有点像这个孔雀呀或者是凤凰的那种尾巴的这个图案。这个非常的薄，我们看它的这个边缘，它的这种切割，应该不是再把它包到别的上面去。但是作为这么薄的这种金器，它也不可能单独使用，它会不会是服贴在什么样的这个器物上作为装饰，或者沿边镶嵌在里面，这还有待新的研究。我当然希望越丰富越好，但是更期待的是像金面具和包括这个就是鸟形饰，它可能还有残损的地方，能够找到给它补全，以更全面、全新的方式展现在大家面前。